不让台南麻豆花莲鹤冈转美于前，花莲世丰电力今年大举收购了花东纵谷卓溪乡立山村特有的立山文旦，清甜多汁，果肉细致，还有耐人的柚香余韵，堪称文旦界的极品。但因为地处陡峭山坡，搬运艰困，很少人知道。在卓溪乡长吕并贤，还有县议员高小成，还有代表金淑敏等人的积极促成之下，齐心要打响立山文旦的新品牌。立山文旦口感一点都不输给台南麻豆、瑞穗鹤冈，今年的立山文旦品质比去年好很多，甜度也来到11到13度左右。而来到立山村太平村的世丰电力，既采购卓溪乡的蜜雪下雪芒果，为果农带来空前抢购热潮，供不应求。今年再度采购立山村特有的立山文旦，采购量从去年的2750箱增加到3000箱。柚子的这个采购，我刚刚讲采购只是一个形式，就是我们对等于是敦亲睦邻，还有融入地方最具体的一个表征。所以我强调的这个采购，这个只是去年第二次，这是永续的。我也希望说，透过这一种品质的提升 ，QR Code 的建立，这种履历的建立之后呢，让我们立山的文旦在台湾的这个所有的大家消费市场上印象深刻。立山村民国65年开始全面种植文旦柚，种植在海拔240公尺坡地，四周环绕着秀姑峦溪第二大支流风平溪畔，源自玉山山脉清澈泉水不绝，天然矿脉释出的矿物质孕育下，加上日晒充足，气候适宜，文旦大小大约450克到650公克。今年的品质怎样？比去年哦，产量来讲有多，大概多20%。去年大概是25万台斤，今年大概都有增加，因为它的果粒有增多哦，因为气候的关系哦，加上我们因为世丰的要求，我们更加紧哦去用功哦，就把这个园地整理好，所以我们今天差了可能有超过到35万斤了。立山文旦都是30到40年以上的老藏，并非走大量产销，坚持友善对待土地，不过分栽种和抢收，粒粒都是手工采收，挑选果实毛孔细致的特级文旦供应市场，质量非常好，并且稳定。记者高双双卓溪乡采访报道。